酒，蓝色。最有自信的地方是我的头脑。瑞士吧，有机会呢就想去 Swatch 的发源地看看。听歌，那么有机会的话也会去听听大海的声音，都挺喜欢的。夜晚，因为我的内心深处是一个小小的宇宙。特殊能力，飞，当然是 Swatch 了。我画一个就是神秘的，就类似于什么星辰大海这样的。我比较喜欢有设计感的，这也是 Swatch 最吸引人的地方。有无限的可能，未来是未知的，所以呢我就不太去想去给自己一个设限这样。